真的没想到夜宵还能这么点，像这些麻辣烫、烤鸡腿还有串串才不到10块钱，这个茶百道的奶茶才花了2.7块，这都是饿了么上几块钱起买的。偷偷告诉你们，饿了么不要直接点，尤其是点夜宵，动辄几十块，一定要先领券。先点击视频左下角链接就可以进入到隐藏的领券页面了，最高可领26元红包，里面的券是可以和满减活动一起叠加使用的，2个优惠减下来呢，就可以实现低价点外卖了，而且每天可以领1次，还不会点外卖的赶紧去左下角试一下。不说了，我要赶紧吃我这香喷喷的夜宵了。